看到网友列出任嘉伦 Allen 的各种昵称，嘉伦勇敢回应自己还有好多名字，更喜欢本名任国超。成员们用实际行动支持超哥，化身小粉丝肉骨茶。92来了啊！任国超、耀西、任意球、Tony、Prince、Allen、Leader、RGC、DD、查查、小猪、大人、嘉伦，名字这么多都可以组团出道了。可是臣妾记不住啊！不用记住，你就记住任嘉伦就行了，其他的都可以免谈。哎呀，真的太多了，你别说网友了，我都记不住。记不住，其实还有很多。那你现在喜欢嘉伦还是喜欢国超？我肯定喜欢国超啊，国超是我的本名，嘉伦是艺名嘛。行，那我以后叫你国超了。别，你叫超哥就行了，我朋友都叫超哥。超哥，我是肉骨茶。哇，你还知道肉骨茶？你是我青春制作人，我是你的肉骨茶。超哥，我也是肉骨茶。肉骨茶啥意思啊？不懂。他粉丝迷。哦，任国超，肉骨茶。那我也是肉骨茶。我也是肉骨茶。我是肉骨茶。都是肉骨茶。谢谢。不行，不能再喊了，心跳要上去了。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谢谢。87。好，嘉伦过关。